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坐，请大家跟我一起皈依三宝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时从今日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，两祖中尊，皈依达摩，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，诸众中尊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时从今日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，两祖中尊，皈依达摩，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，诸众中尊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时从今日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，两祖中尊，皈依达摩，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，诸众中尊。请看《大经科注》第656页第三行课题，树立身，极乐世界这些树木通通都利益众生，这个也是无比的稀有殊胜。请看经文，若有众生观读菩提树，闻声嗅香，尝其果味，触其光影，念述功德，戒得六根清澈，无诸恼患。这两句非常重要，我们看念老的注解，右就是右面这一段经文，贤树作绕矣，显示菩提树对于一切众生无比殊胜的利益叫饶也，广是真实之理，广是普遍，实是给予一切众生真实的利益，真实的利益就是断烦恼、证菩提、成佛道、度众生，无比殊胜真实的利益。而众生若有目见此树，这是眼根，你看到树；耳根，你听到树的声音。树的声音在说法，鼻嗅其香，口这是舌尝其果味，身触其光影，念是第六根，这个念述功德，念述功德这一句是一根。眼耳鼻舌身意的一根，一根
念树之功德，如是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六根，其中任何一根能缘此树，戒得不退的人，成佛。经上所说的三种殊胜的利益，啊，经上讲的很清楚，意思我们也能体会。任何一根都能成就殊胜利益，何况六根都用啊。你肯定眼见耳听了，六根全了，这种殊胜利益了，不可思议，无法想象，全都得到了。啊，会书里头说，耳根无垢为清，彻听众音为彻。啊，耳根没有染污，这是清，六根清净的。啊，眼没有染污，眼根清净。啊，一直到一根，一根是念书功德，这个书太伟大了，太不可思议了。这功德从哪里来的？都是阿弥陀佛四十八愿威神加持的。啊，一根都能圆满功德，何况六根全出道了。啊，随经上受云这一句最重要的话，戒得六根清澈。啊，会书里头说，耳根无垢啊是清，彻听众音是彻，彻底是六根都清，都清净。六根的作用都发挥到圆满，那叫彻。彻这个意思很深。不但宝树的声音你听到了，极乐世界像这样的宝树无量无边，每一棵树你都听到了，彻了。因身在做佛事，就是弥陀说法。说什么？你想听什么，他就说什么。往生极乐世界的人，数量没有办法计算。太多太多了，设方无量无边诸佛刹土，每一尊佛刹土里面往生的不计其数啊！我们这个世界念佛的人很多，往生的人很少，
就算万分之一吧。那么世界也无量无边，万分之一也无量无边，不是一个世界，不是一个地区啊，不但是十方，还讲过去现在未来，十方三世全包了，一点障碍都没有啊。这是世出世间最伟大的道场啊，这个道场没有边界的，找不到边的啊，其大无外，其深无内也。十方世界在其中，我们这个世界当然在其中，我们每一个人都在其中啊，到极乐世界宝树之下都看见，都听到，不但看听，而且彻底看得清清楚楚，听得清清楚楚，一丝毫都没有漏掉。啊，会所里面举了耳根清澈，依此一粒于根，则眼根无垢叫清，彻见众色叫彻，乃至一根，则一根无垢叫清，彻了诸法叫彻，六根过法甚至皆得清澈，故曰六根清澈。这一段经文就是这一句，通通都得到六根清澈。无住恼患，恼是烦恼，看不清楚有烦恼，听不清楚也有烦恼啊，看清楚了，听清楚了，到一根呢，想清楚了，没烦恼，没有忧患了。故六根清澈啊，下面呢，前注还给我们解释这两个字，恼者，前注曰，恼，心所明，无色，一个心所，消烦恼第一法之一。白法明文论里头所说的无名放逸懈怠不信昏沉掉举，这 六种、称为大烦恼地法。第一个是无名，无明是迷惑，对于一切诸法看外了，看邪了，看偏了，这是谁？六道众生，
我们都要承认。啊，它的对面就是实相。实相是真实的样子，这叫实相。实相是自性变现的，无明是阿赖耶烦恼的根本，它是妄心。实相是真心，真心迷了变成妄心，叫无明。真心是明了，不明了了，叫无明。啊，下面跟着他起来这些烦恼，放下。啊，我们今天讲的心散乱，心力不能集中，它的反面是禅定。怎样做到不放逸？一心不乱就是不放逸。啊，你看我们现在念佛，我们自己都有经验，念佛的时候有妄念夹杂，有杂念夹杂，这就是放逸。啊，念到一心不乱，心里只有佛号，杂念没有了，妄想没有了，这叫不放逸。啊，懈怠更严重了，懈怠是懒惰，精神提不起来。啊，不信，怀疑。对于佛所说的听不懂啊，生怀疑啊，昏沉是精神提不起来，打瞌睡啊，听讲的时候打瞌睡，坐禅的时候打瞌睡，还有绕佛艰险的时候也打瞌睡，我们都见过，不是假的。啊，他睡觉，哎，绕佛他睡觉，啊，是昏沉。后面有个调局，调局是昏沉的两面，两种法，就是心静不下来。妄念特别多，啊，想东想西，再不想一个，什么都想，很乱很杂，叫杂念。啊，一个念头接着一个念头，啊，心总是定不下来，这大烦恼。为自己，因自身之物死为物，死而为物死而不改，执着之宝，宝是什么？宝是满，饱满。啊，别人劝告不能接受，
啊，如果听别人的劝告，听别人教诲，能接受，好啊，善心所啊。啊，为什么不能接受？自以为是，自己以为自己很聪明，自己以为自己很通达，很明了。啊，别人所说的不值得一顾，傲慢了。啊，所以但自懊恼烦闷。那么又为二十个随烦恼之一。二十个随烦恼，贪嗔痴慢疑恶见，恶见就是邪见，错误的见解，错误的思想，这六个叫根本烦恼。从根本烦恼流出的叫随烦恼，随烦恼有大随有小随，我们看下文，为追想过去行事，或有现在之师父不满于意，自懊恼的精神作用。我们可以说，一切时一切处都是为这些烦恼干扰啊，我们的清净心不能现前，平等心不起作用，原因在此地啊。佛法的教学学什么？学智慧呀。智慧在哪里？智慧不在外头，外面没有智慧，智慧在心里，真心起作用就是智慧，妄心起作用就是烦恼。为什么？真心依实相，依一切法的真相，不生烦恼。妄心依假相，假相就是生灭相，千变万化，无法形容啊，不止千变的。弥勒菩萨告诉我们，这种妄想杂念一秒钟生灭多少次？2240兆次。我们六根严重的染污，自己完全不知道啊。还自以为聪明呢，完全不知道。严重的染污啊，这个染污造成现象是什么？六道轮回。为什么生生世世无量劫来都没有办法超越轮回？道理在此地啊。我们不能不懂啊。学佛学什么？
千万要记住，学佛不能求升官发财，不能求名闻利养，不能贪财色名食睡，一落在这里面完了。为什么？你通通被烦恼习气包围了，这个圈子从小到大无量无边啊！所以我们修行在哪里修？佛教我们从身体造作修，怎么修法？不杀生，不偷盗，不邪淫，不妄语，不恶口，从这修。从起心动念修够了，从起心动念修是高等佛修，从身口修是初级的佛修。为什么？初级佛学出不了六道轮回，高级可以超越啊，高级清净心得到了，轮回就不见了。你见到什么？你见到佛菩萨的世界，清净心现的，染物心现的是六道轮回，三善道，二十八层天，地狱不知道有多少种类，数不清啊！世间有多少恶，地狱就有多少苦，与它相应。在前我们听到有人说，爱因斯坦附体忏悔，告诉我们他发明原子弹，他现在住在哪里？住在海豹地狱。从前没有啊，这他发明的，这个地狱他发明的，他在里头告诉我们这个状况。那个核弹在地狱里头，一个接着一个爆这个爆完了，身体化成灰微尘了，身体整个化成微尘微尘在空中又变成身体了，这是自然的，风一吹自然又恢复身体了这核又爆下来了，一个接着一个，没有休息的，苦不堪言。核爆，空中细菌都被杀光，温度太高了，什么细菌都不能存在。告诉我们这个情形呢劝导决定不能用核武所战争的武器，不可以用这个，现在后悔来不及了。他什么时候能离开地狱？我们地球上的居民对于核武的概念没有了，他才能出来。我们要想原子弹爆炸，他就出不来，他就在里头受罪，非常可怕所以因果教育
比什么都重要，太重要了。因果教育，那么这些我们要想远离，永远远离根本烦恼，随烦恼，我们都不喜欢。怎样才远离？信愿持名，往生净土就真正远离了，永远离开了。极乐世界所现的诸法实相，我们今天六根所接触的境界，就像《金刚经》上所说：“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，不是实相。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，假的，不是真的。”佛教我们的方法，我们怀疑，我们不能接受，我们不能落实，原因就是不知道真相。如果真的知道真相了，放下不难了。不真放下不行了，这个要知道。真的是假的。我们这么多年来用卫星网络来学习，我们有没有在卫星网络上忽然觉悟了？觉悟什么？假的。屏幕的人不是真的假的，你能有这个觉悟啊，好事啊，管用啊。常常有这个觉悟，你天天在看，看个两年三年不着相。要什么呢？看到世间所有一切跟屏幕没有两样，屏幕是假的，不可得，世间假象不可得。最近三个月，我们认识的同修好像走了六七个，年岁都不大，都是六七十岁。我们听到信息感到很意外。上一次见面好端端的在一起聊天，怎么就没有了？所以明了真相是最重要的大事，明了就是看破，看清楚了，看清楚之后要真正的受用，放下，放下就没事了。所以看破是智慧，放下是功夫。看破不放下等于没看破。知识分子先看破后放下，看破什么？怀疑断了，
障碍没有了，彻底放下，真的佛法里啊，放不下呢，用什么方法？用定慧，定，念佛是属于定，慧，读经。啊，读经要怎么读法？恭恭敬敬的读，老老实实的读，不求解义，一遍一遍念下去，就得定，定，心就清净了。那才管用。慧是从定发的，先得清净，得平等，然后智慧现前。下面念老局为师书记曰：烦是扰的意思，扰乱，恼是乱啊，烦恼就是扰乱。远离扰乱之患啊，通通放下了，不受干扰了啊，外面境界再多再复杂，我用清净心来对待它，不把它放在心上，心专注在一句佛号上，就远离扰乱之患啊。这是说六根接触树的境界所得的殊胜功德利益。下面一段更殊胜，请看经文：住不退转，至诚佛道。啊，经文只有两句：住不退转，至诚佛道。啊，一直到成佛，住解也不多，乃至得不退转，直至成佛。故云：住不退转，至成佛道。这一句不能少，少这一句不圆满，他有谦虚。这一句圆满了，告诉我们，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就住不退转，一直到成佛，成究竟圆满妙觉如来。华严经上说的，我们要记住，要常常想到。为什么常常想到极乐世界？我们对这个世界
就很想早一天离开，对这个世界没有留恋，这个世界无论哪桩事情都比不上极乐世界。为什么？能去我们不发心去，往生极乐世界真的不难啊。应该去，到那里去一生成就，此地我们说经教，说佛法，能明了的很好，不能明了的也很好。要不要去把它搞清楚呢？没这个必要。为什么？生到极乐世界就明了了，现在摆在面前地藏大师是怎么到极乐世界去？对于诸法了不了解没关系，不重要，往生重要。往生的条件是什么？真信真愿才能往生了。我们今天的时候要培养的就是这两句话：真正相信，真正愿意去。老实念佛，老实里头没有欢喜，没有杂念，没有妄想，一句佛号一直念下去，外面别听。现在世间混乱了，妖魔鬼怪很多，冒充佛菩萨，那叫邪教啊！先前邪教特别多，哪些人去信仰他呢？相信鬼话的人，他用什么传教？用鬼神，鬼神假冒佛菩萨，假冒圣贤，他们来教化众生，最后都把你带到魔道去了啊！你自己不明了，甘心情愿接受他的诱惑，落在魔道之后，后悔来不及了。佛法有神通，不但有神通，大神通，但是佛菩萨不以神通做佛事，做佛事就是戒引众生。佛用什么方法戒引众生？用经教给你讲道理，给你讲伦理，讲道德，讲因果。到最后都归到你自信，真的，这个不是假的，不骗人了。一切众生本来是佛，一切众生皆有佛性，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。
宇宙从哪来？十法界一真庄严从哪来的？唯心所现，唯识所变。慧能大师《坛经》上说得好：“何其自信，能生万法。”讲得多清楚啊！所以佛教我们向内修，不要向外。外面是假的，里面是真的。内是什么？戒定慧。啊，戒就是方法，遵循佛所教的方法。啊，这个方法帮助我们把真心找回来，把妄心放下，真心找回来，真心生智慧，不生邪见，这是佛法。啊，到最后帮助你，还是你自己彻底放下成佛了。你要不彻底放下，佛帮不上忙；彻底放下，忙帮上了。我们再看下面第三段，啊，根三，戒疏惑人。这不可思议，我们无法想象。人是什么？人是禅定啊！菩萨六波罗蜜里头的忍辱波罗蜜，这个口比忍辱波罗蜜高啊。忍就是肯定承认，没有怀疑啊。佛告诉我们，一切法不生，一切法不灭。你要是真明白了，肯定不怀疑了，叫得无生法忍啊。无生法忍什么人啊？七地菩萨。我们懂这两句话，我们有怀疑啊，怎么一切法不生，一切法不灭？在我心目当中，一切法有生有灭啊。佛说一切法不生，一切法不灭，谁看到了？化身菩萨看到了。我们如果哪一天看到了，承认了，就真的化身菩萨。我们看经文，佛有见别说故，或三种人。第一个应祥人，第二个柔顺人，第三个无生法人。这个意思很深，念老注解注得很详细。念老说，见树成人，成是成就，就是得到。前面遍举六根，此独云见啊，六根里头选一个，
选眼见、眼根，眼根搞明白了，其他五个全明白了。啊，只要说这一个就够了。所以标眼根一列于根也，此处见书成人，正是第四十页，就是四十八愿里头第四十一愿。四十一愿，树现佛刹云。树现佛刹，于第四十七，四十七，闻名得人愿。啊，说这两个两愿里面的事情，啊，这两愿落实了。慧疏为我们解释两位道场说者，正是正觉果满之标志也。阿弥陀佛说法讲堂周边的菩提树，他表，他是表法的，他是阿弥陀佛的标志。就像我们门口树的国旗就是标志，啊，让我们念念想着国家，爱国家，啊，爱民族，爱同胞，爱一切人，啊，《弟子规》上说的，凡是人皆须爱。标志有这个意思啊！啊，我们的旗帜是世界上通用的佛教旗帜。啊，佛教旗帜从这边看起，这一共是六条，六种不同的颜色，前面五条很明显，最后一条是前面五种颜色合起来作为一条，代表什么？菩萨六度。这是佛教教学的核心，般若。释迦牟尼佛一生教学四十九年，讲般若经啊，二十二年，差不多占一半的时间，所以用六波罗蜜做这个标志，啊，做成旗，这个代表，从这边看，代表布施，黄色的持戒。红色的忍辱，白色的禅定，啊，精进，白色的精进，金色的禅定，通通都有的，就是般若波罗蜜。啊，这个要知道啊，啊，布施。持戒、忍辱、精进、禅定、般若，啊，这个是佛教旗的意思。
全世界通用。我在年轻的时候，佛家起我不知道啊，不晓得什么意思，谁设计的我也不懂啊。有人来问我什么意思啊，我当时说的五色啊，它也一共是五色了。代表我是从颜色上说，五色代表五乘佛教，人天小乘菩萨佛啊，我说我这个说法为什么有横的有直的呢？是横遍十方，竖穷三极，有说就好啊，你能说得出一个道理出来啊。啊，说不出道理的时候不行啊，是说出道理出来。啊，那么到以后参加国际上很多活动，哦，看到了当初设计是这六度设计的。啊，六度这个设计还没有我的讲的这个意思好，我讲五乘全包了啊，六度的只包括大乘啊，只代表大乘啊，六波罗蜜啊，也六波罗蜜是佛教学习的核心啊，掌握的核心也很有意思。那么这是一个标志。名号呢，其实本愿成就的实体。名号是实体。本愿是实体。啊，所以名号即是本愿成就的实体，代表实体，故愿意闻名。为得人也，他为什么会得人？人就是定，人是认可的意思，同意的意思。啊，对佛的说法没有怀疑，完全接受，这叫人。啊，今天我们听到净土法门，听到阿弥陀佛名号，我们完全接受，没有怀疑。就像海鲜老和尚，啊，一句佛号一直念下去，这就是得人。啊，海鲜老和尚确实92年这一句佛号未曾丢失，他的成就这边讲的三种人，海鲜老和尚全都得到了。这三种人前身不一样，后面会讲到啊，极乐世界能得人，这个因是名号啊。闻名的人啊，
成就一见树明其相，为弥陀大愿即成就，则以见树证明得人之思想。彼文明借道场树的妙身，小本无量寿经啊，小本呢阿弥陀经可以做证明。闻是因者，自然皆生念佛念法念僧之心，所以这个书确确实实六根所接触的都会提醒你念佛啊，所以见此书即阿弥陀之果德了。以此况彼文明的人一弥著名也啊，总之名号于树，皆是果地大觉妙德之所显。果地大觉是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的大德大能所彰显的。啊，所以皆是圆圆果海，圆融具德，皆是清净句。清净句就是真实智慧无为法身，那么菩提树就是真实之际，就是当人自信，故能有如是不可思议的真实之理。但名号，名号是最简单的，这一句名号声闻设法，一切诸佛如来讲经教学，没有不讲净土三经的。而且我们有理由明了，净土三经是一切诸佛教化一切众生的中心理念，叫什么？就叫这所讲一切经，无量无边的无量法门的，最后都回到这个中心点，真的无上菩提。这一点要认识啊！认识这一点呢，大事就圆满了，解门圆满。下面是我们行门啊，不必再求解了。终结的目标就是幸愿持名，一心专念阿弥陀佛，求生净土。这是圆满的佛法。啊，我们不能不知道，当人自省。故能有如是不思议真实之理。这不可思议真实之理，还是自信里头本来有的。
慧能大师所说，何其自性，本自具足。自性里头本自具足啊，当然自性，这是真的，不能怀疑啊。但名号声闻是佛普被三根，声闻十方是因为十方诸佛都宣扬，十方诸佛都劝人，十方诸佛没有一尊佛不讲无量寿经，不讲阿弥陀经，不讲观经，找不到的统统都讲了。这是佛法的核心，中心点，到这里就成佛了，没有一个不成佛啊！为什么？因为你本来是佛，所以见书则唯有神游净土，看见书了才能得到书的利益。你没有看到书，没有接触到书，这个书的利益得不到。所以你看到了，听到了，摸到了，尝到果实的味道了，经上讲的利益统统得到了。这两者相比，文明的人之意更为显著啊。文明的人要功夫，今天听到阿弥陀的名号人很多，为什么没有得人？功夫不够，在六道里头迷得太深了，完全被这个世界五欲六尘不知道五欲六尘是假的，把假的当作真的，亏吃大了。我们算非常幸运，在这个阶段能得人身，又能闻佛法，还遇到下莲居老居士的会集会，太幸运了，真正叫稀有难逢。我们都遇到了，遇到怎么样呢？不相信，所以诸佛都说这个法门叫难信之法。我看到这个句子，
感触特别深。为什么？我学佛三四十年才接受啊，这说明说难信呢。我一学佛就遇到了，那个时候就相信，现在不能得理业心，事业心肯定得到了，三十多年的时间白费了啊。搞什么去？搞经教，啊，讲过过去讲过经论几十部啊，啊，都将近百部啊，啊，那些怎么样？那些都不能了生死，都不能出三界。啊，最后讲在《华严经》当中。把这桩事情搞清楚搞明白，年轻学佛心目当中所向往的文殊普贤，文殊智慧第一了，普贤大愿大行第一，三十年前走普贤菩萨的路啊，啊，学了三十多年的时候还是走普贤菩萨的路。普贤王什么路？十大愿王道归极乐，我走这个路。对于经宗接受了，完全接受，啊，那个年头人请我讲华严，讲法华，讲圆觉，啊，楞严，这些大经大论我欢喜啊。现在有人来找我了，我会劝他老实念佛，别搞那些了，浪费时间。我讲的话越来越真实，越来越简单啊！为什么？一生决定成就要想明了，一切诸佛刹土的真实相，往生极乐世界，见菩提树就明白了。就豁然大悟了，多省事啊！啊，哪有那么多麻烦呢？所以，心力量要集中，集中在名号上。啊，希望这句名号二六十中都不会丢失。一切时，一切处，口没有念，心在念。重要是心啊，口不方便念的时候，心里佛号不断这叫真功夫啊。慧疏曰：以此况彼，闻名得人呢，
一迷著名啊，越来越清楚。下面为我们解释，得人信难信之理而不惑为人，这个人是这个解释。难信之理，什么难信之理？大乘所说的净宗所说的天的天子们有疑惑，那就没有人了。人是承认相信不怀疑，那净言素说慧性安法明知为人，慧性是真心不杀的，安住在法，法是什么？阿弥陀佛。名号上，安住在法号上，这叫人。又，大乘一章第十一卷，对于人也有个解释。曰：于法实相，安住明人，一切法的真相，你完全同意，你不怀疑。今天科学家告诉我，这个世界上根本就没有物质这个东西。那物质是什么呢？物质是念头在高频率所产生的幻想。这个跟《金刚经》上讲的完全一样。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。一切有为法，有为法就是生灭法，有生有灭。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，假象不是真的，科学给证明了。科学家不怀疑了，不怀疑什么呀？他是不是会开了？好像开了，得不得受用？不得受用，还要搞生死轮回。啊，这什么原因？不够透彻。科学家亲眼看到的，眼看到不行。要一看到才行。一看到转识成智了，转八识成四智，三种人得到了。这是什么？科学用的方法跟佛学不一样，虽看到结果了，受用不相。佛法看到了真果的人啊，科学家看到了，用仪器看到的也不是假的，他搞明白了，搞清楚了，他不得人，他不能放下。
一切物质是假的，假的舍掉，他舍不掉，他还是要追求，他还是迷在其中，不一样。啊，在最初玄种就不相同，科学家没有注重玄种，他的种是阿赖耶的含食种子，啊，大乘佛法呢不是的，甚深禅定，从禅定里面看到的，啊，什么样的禅定呢？无生法忍，无生法忍，看到一切法不生不灭，一切法的真相。啊，科学家看到有生有灭。阿赖耶的种子，啊，佛在大乘经上说过，用第六意识，用到极限，可以见到阿赖耶的三细相，他不能见性，他见不到自性。见到阿赖耶的三细相，物质现象、念头现象，现在科学研究念力、念头现象、自然现象、业相，啊，在佛学的名字是业相、转向、境界相，阿赖耶的三细相。啊，还是佛法高一道啊！佛法不用仪器，也不需要数学，用什么？真心，真心是清净心、平等心、觉悟的心，大彻大悟。啊，那么他所见的就是大乘一章上所说的于诸于法实相安住明身，他真搞清楚了，真搞明白了，万缘放下，啊，会说的就是智行正信明法忍，这里头要重视的两个字，有智有心。科学家有智没有心，所以他看到得不到真正的受用。那么活三种人，这要给我们解释这三种人。净严疏所说的寻身悟解，智身如想，明影响人，三谛一环，三谛以下所得到的影响人，他禅定的功夫啊，这怎么回事呢？他是听讲经，闻法明了的，啊，听经明了，啊，他知道因身不可得，啊，为什么？因身是生灭法。生灭法不可得，
生灭法帮助自己悟解啊，知道他不可得，像马明菩萨在起心论里告诉我们，听经要懂得到道理，那就是立言说相，不要执着他的言说，言说是假的，身言受过就没有了啊！不要去执着身言，不要去执着名词说语，也不要执着你的悟处，你听经有悟，读经有悟，念佛有悟，打坐有悟啊，都会有悟处。这个悟处呢，也不是真，不放在心上好，放在心上变成了所知障，你的悟就到此为止，不能再提升，这很可惜啊！不要放在心上，你第二次悟一定比第一次高，第三次悟一定比第二次高，放在心上就死了，它成了障碍。心要保持什么？空啊！真心不可得，真心没有现象，没有物质现象，没有精神现象，也没有自然现象，它能生一切现象，它自己没有现象啊。那么阿赖也是妄心，妄心本身有现象，有业相，业相就是动，不觉，一念不觉，有这个动，一念不觉，叫做无明。啊，从一念不觉产生转向，从转向转生境界相，境界相是物质。转向是念头啊，都是假的，不是真的，所以假的不可得，真的也不可得啊！不要以为假的断掉我还找个真的，错了，又坏了啊！真假都不可得，这个心是真心才放光，才遍照一切大臣。不懂这个道理，你修什么？净土是大臣啊，净土也要懂这个道理，不断把自己层次往上提升，好境界。无论怎么提升都不能住相，所以金刚经上讲绝了，无住生心啊，生心是起作用，起作用的时候心里不能有，心里有就坏了啊，所以生心跟无住是同时，生心就是无住，无住就是生心，高明的基础啊，谁做得到？法身菩萨到极乐世界就能做到。为什么？到极乐世界做阿惟越智菩萨，阿惟越智菩萨可以做到，我们在这个世界要修成阿惟越智不可能的，要经过无量劫。
啊，到极乐世界去就方便了，去就得到了。我们这个经本汇集本四十八愿第二十愿愿文里都有一句话说，凡是往生极乐世界的人，皆作阿惟越智菩萨。我们为什么把大小乘佛法统统放下啊？专念这句阿弥陀佛，就是这一句啊。没有这一句，我也不学这个法门，就是这一句，这么容易就得到，那就赶快去，去就得到。因为得到这个，无生人所有佛法是说一切佛法全通了，智慧大开啊，全明白了。啊，学大乘想开智慧，这个法子妙绝了，不去太可惜了。啊，这个音响人是一二三地别叫一二三地。下面我们看谢权去世，这个权应该是全桥方便的权啊，因为它对面是实，是真实的啊。那么全桥方便就是阿赖耶啊，谢权去世就是转世成智。名如顺人啊，恒顺众生啊，这是什么？四五六地地位深的啊，他能够恒顺众生，九法界众生相处都欢欢喜喜。为什么？他没有分别，他没有执着，他用的是清净平等觉，所以能顺众生。啊，下面说正实立相，实是真实相，证到一切法的真实相。立相是不着相，证得圆满也不着圆满的相，这叫无生。这个高了七地以上，啊，我们再看念老给我们解释，用白话解释，他的意思是闻法悟道，知一切法如深知回响，如梦幻泡影，名音响人。这个音响是跟回响说的。我们在山谷长啸一声，就听到回音。
那叫想。想是回声啊，梦幻泡影，意思跟音响是一样，虚幻不实啊，不是真实的，它不存在啊，回声不存在，做梦也不存在，醒过之后你再去找那个梦，找不到了，永远找不到。啊，所以这个人讲清楚了，是别教三地以下的菩萨所得的。啊，舍利言权，去如舍相，叫柔顺人，是四五六诸地菩萨所得。若正如舍相，立一切相，这句很重要，名为得无生法人，这在七地菩萨以上。啊，这个我们都要把概念搞清楚，会帮助我们提升。总的原则就记住《金刚经》上应无所住而生其心，啊，身心要无住，就是菩萨。身心有住是凡夫。什么叫有住？说浅一点，身心心里觉得有，这叫住相。啊，并不以为了是假的。啊，随着身心有住，有住它就身心，它不能无住身心。啊，菩萨有本事，身心跟无住是划平等等号，身心就是无住。无助就是身心，那功夫成就了。啊，我们凡夫身心就没人，无助就没有了。无助 不能身心，也就是身心就有助，有助就身心，决定做不到无助身心，身心无助做不到。真功夫在这儿练啊！啊，我们净宗有什么方法呢？身心有住啊，但是不住身心这个住，住哪个？住阿弥陀佛那个住。妙在这里啊！我里头住的是阿弥陀佛了，外面身心可以恒顺众生了。啊，不受干扰啊！我里头是念佛。啊，学谁呢？学乡下阿公阿婆。你看他们念阿弥陀佛，手上拿着念珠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你跟他讲话，他给你笑笑点头，阿弥陀佛，他回答你阿弥陀佛。我们讲什么，可能他都没听到，他全是阿弥陀佛，他回答我们的通通是阿弥陀佛，妙绝了吧。别看那些阿公阿婆，那一种老实念佛，会开悟，会得三昧，境界不可思议。我们不认识，错看人，瞧不起他。啊，实际在他们眼目当中，看我们这假和尚、假修行，他们是真干。
啊，不可以轻慢众生，连畜生都不能轻慢，何况是人啊？畜生念佛往生的很多，真有不是假的。啊，下联居老居士，他闭关的时候在楼上，就有一只老鼠跟他在一起休息。啊，他走走完课的时候，老鼠就来了，跟他一起走。啊，有一天呢，做完功课之后，看老鼠不走，坐在那不动，感觉到奇怪，很久就没走，仔细看看，他往生了，他坐在那儿走了。啊，我们相信莲公不会说假话。啊，这个故事念老在净慧结要报恩坛里面说过，说得很详细。啊，地仙老和尚早年在小庙，庙里养了个公鸡，那公鸡也念佛往生的时候，啊，也是做早课，课做完了之后，大家都走了，公鸡还在绕佛。香灯师告诉他，下课了，要走了。啊，他跑到大殿当中，站在那里，叫了三声，走了。啊，这寺庙的公鸡。啊，寺庙里面的畜生，我们想到大概都是那个寺庙的和尚。临终的时候一念差错，躲在畜生道了。啊，还知道修行，还不肯离开道场。啊，他在那里表演，度化众生。啊，随下面说，若正如实相，立一切相。这个后头一句重要。正如实相，立一切相。正如实相放在心上，就错了。实相无相，你怎么还有个实相？啊，一定要放下，心地清净，一尘不染，这是真的，这不是假的。啊，那么这个叫无生法忍，这在七地菩萨以上。啊，通常大乘教有说七八九无生法忍，那十地以上呢，极灭忍。这还有一个寂灭，清净寂灭，十地下品寂灭人，等觉中品，妙觉上品。啊，大乘教有这个说法。又弥陀疏钞莲池大师说的，他说无生人略有二种，一种呢有法说的，二呢有行说的。啊，有法则住无其作之理，皆曰无生。慧心安此，故名为人。
啊，这也是大乘教里常说的。啊，从法门讲的，这个法无起无住，哪个法？无起无住。所有一切法都是无起无住，事出世间一切法，你想想弥勒菩萨跟我们说的一切法的生命，一秒钟2240单位是兆，2240兆个生命，一秒钟。我们说它无起无坐，没有起坐，可不可以说？可以。它太快了。他起坐等于无起坐，啊，这个相现象升起，马上就灭掉了。我们对他毫无感觉，为什么？我们身体的细胞就是的。有生有灭了，大家知道啊。啊，这还不是生细胞的生，细胞太大了。细胞里头有很多东西啊。有原子，有电子，有中子。啊，有夸克。有微中子。太多东西了。一个细胞里的好多好多，最小的物质组成细胞的就是微中子，微中子的生灭就是一秒钟，2240兆的生灭。所以跟你讲真相，一切法了不可得，金刚经上讲的好，一切法无所有，毕竟空，不可得。可别当真啊！当真就上大当，当真就搞六道轮回啊！啊，他有没有起坐？有起坐。为什么有起坐说无起坐？他太快了。说有他已经无了，说无他已经有了，啊，有无的间隔一秒钟是2240兆次，我们不能掌控，我们看的这个现象用什么来说它？不生不灭啊，他有生有灭，生灭都得不到，我们都得不到啊，所以生灭跟不生灭是一个意思，这从理上讲啊，啊，戒曰无生，慧心智慧安安于此，对这个承认不怀疑，这叫人。这是科学家可以得到的。
但是它不起作用。有行呢，则报行成熟。这修行功夫到家，修行所得到的果报纯熟了啊，纯熟的样子是什么呢？知名于理，理跟知融合了，理在智里头，智在理里头，无相无垢，他全放下了。啊，放下来有没有相？有没有功呢？有啊。有怎么说没有呢？心里头没有，思想有，诸佛菩萨为一切众生现身说法，普度众生，有啊，释迦牟尼佛现象啊，在我们这个世间住了80年了，啊，真有其人，真有其事，啊，释迦佛自己呢没有，他无相无垢。大智跟理融合成一体了，无相无垢，不可得了，无有一法可得。啊，讲经说法49年，有人说他讲经说法的，他就是谤佛。为什么？无相无垢，是自信本来如此。自信你不能把它挖一块，你也不能补一样东西进去，什么东西也进不去，它什么也不损失。无相无垢是我们的自信呢，我们自信跟佛的自信是一不是二。这个要知道。啊，这个月行呢，现在时间到了。月行这一条，我们下一堂课接着再讲。行要管用啊，换一句话说，就是说，断恶修善，断恶不着断恶的相，修善不着修善的相，断恶。阿弥陀佛，修善也是阿弥陀佛，就跟这个很接近啊！不要以为哦，我今天忏悔啊，现在他着相了啊，那就不是无生人了啊！我做了好事了，我今天做了好多好多啊，帮助众生，不行，不能执着，一执着就错了。啊，跟自信不相应，修行决定要跟自信相应就好。好，今天我们就学到这里。